好，大家午安。我现在是在下呀子雨哦，在飘雨哈。那下雨天其实会减缓我们枫叶变色的速度，但是可以看到下雨天通常伴随着起风哈，所以会把我们枫叶吹落哈。所以下雨有好有坏哈。那只能说越冷的时候，我们枫叶变色速度越快，啊，变色速度越快哦，掉落的速度也跟着一样越来越快啊。啊，打树，有吗？有人在打吗？还好啦，那个麦熊熊的话，轻轻去碰，轻轻去抚摸，或者是轻轻比个姿势的。应该都 OK 了那个用力去拉扯的那个金价就不烫啊，对，可以看到大家现在穿着就知道现在的温度相对的比较冷的哦。你看连里面这一颗都开始转色了，里面这颗开始转色代表进入到尾声了，整个风框进入到尾声了，这个可以拍点小品，就是特写啊。那因为我刚才去捡了一轮垃圾，大家都来拍照啊。垃圾掉了的话，记得自己的垃圾自己捡啊。我们服务中心都有垃圾桶可以丢。哦，这朵好漂亮，应该是有人在这里摆拍。不臭。几张照片，这个意境非常不错，我分享给大家。啊，这里不知道是天然掉的还是客人摆的，这个拍起来也蛮漂亮的。哇，在起风，可以看到满地，真的满地枫叶，真的满地枫叶。哇，因为我出来没有特别带我们的稳定器哦，就及时把风况分享给大家这样子。OK， 来，大家关心的庭院，我们来去看一看。现在这是在靠近枫叶亚族这一侧的，很美啊！哎，哦，中了多少？变色了哦，很美吧？下雨啊，下雨啊！大家要拿雨伞啊！有啊，有苹果啊，苹果还有。你每天都一直拉我脖子，而今天还踩到我的衣服，所以我一定要穿。好，放你去哪里啊？来，这边去。来，帮你照。我不要放。
雨越下越大啦。里面这一部分还是绿的，这个要等更冷的时候了。雨下还蛮大的耶。哇，下雨天的话，大家要记得带雨具哈。啊，天气真的。下雨的话，湿冷的部分会比干冷的体感温度还要更冷，所以要穿暖一点，最好穿个防雨的、防湿的鞋子啊，防湿的衣服哦。那下雨天会让枫叶哦更滋润哦，但是刚才有讲哦会更滋润，但是它伴随着会起风，起风的话。就容易把树叶吹落了哈，那逐渐也越来越冷了，越来越冬天的感觉了哈。来，再播一下，差不多了，因为我要去伞雨了，我也没有带雨伞出来。那带雨伞的话，其实很容易勾到这些树枝，然后勾到的话，整把都会被抓来哈。所以我觉得它下雨天的话，他们可能也撑不了多久了。哎，即使影像在这里，所以即使影像镜头也可以看得到，目前的我们的风况。哇，雨落到真大。几点上山了？白天最好是早上了哦。早上再到农场的话，如果有阳光的话，早上阳光也比较好。那下午两点之后的话，因为周围的阳光会被旁边的大树挡住哦，会比较看不到漂亮的光线哦。其实我们都还有人为在做一些保护，然后就是有在浇灌这样子，让它不要那么快的干掉哦。这个就是即时影像镜头，在这里。分享给大家，掌风要把握时间哦，枫叶转色速度很快，掉落速度也会很快。